北京时间2月9日，据 The Athletic 名记 Sam Amick 报道，篮网拒绝76人关于哈登的交易方案，有可能成为他们运作的一大败笔。因为76人正在执行他们的 B 计划，一旦 B 计划成功，76人就能在休赛期直接顶薪或者接近顶薪签约哈登，让篮网一无所获的失去大胡子。Amick 报道称，76人休赛期直接签约哈登的计划基本上分三步走。第一步，76人将西蒙斯和他余下的三个赛季合同合计 1.088 亿美元交易给一支有薪金空间的球队来换取资产。活塞、魔术和马刺都有空间，而灰熊和火箭通过延伸条款买断沃尔也可以轻松获得空间。另外，通过交易腾出空间的开拓者也有机会。去年12月有报道称，利拉德很有兴趣与西蒙斯一起打球。第二步，为托比亚斯·哈里斯找一个新去处。接下来的两个赛季，他的合同总额是7940万美元，交易他是一项挑战，但并非不可能实现。理论上76人也可以用延伸条款处理哈里斯的合同，可目前并不需要这么做，如果裁掉他可以腾出2230万美元的空间。第三步，直接签下哈登，要么顶薪起薪4200万美元，要么接近顶薪。 Amick 强调，虽然76人可能没法给哈登顶薪，但其实相差无几。哈登到了生涯这个阶段，他知道最重要的是赢下总冠军。消息人士透露，费城方面相信，如果哈登想为76人打球，他不会让1000万或者2000万美元的差别破坏这笔买卖。现在的问题在于，哈登真正的想法是怎样的？两队从哈登阵营得到的情报，哪一个更接近于事实？篮网方面认为，哈登的不开心被夸大，而76人方面则拥有多位和哈登关系密切的高层，他们真的相信哈登夏天会选择其他球队。Amick 表示，如果哈登白白离开，对于篮网将是一次无比沉重的打击，因为他们为了哈登付出了贾内特·阿伦、勒维尔这样的新星，还损失了三个首轮和四个首轮互换权。通过交易，哈登得到本·西蒙斯，或许不能抵消之前的损失，但至少不会一无所获。是否再次考虑西蒙斯换哈登的方案？篮网总经理马克思还剩48小时做出决定。